食堂煮料结余，今天我们继续留在台北吃美食，而且是要吃咖喱。你可能会觉得咖喱有什么特别的呢？告诉你哦，这家咖喱可不一样了，它叫做大阪系香料印度咖喱，也就是结合了日式跟印度式，而且它的灵魂主角就是高汤，再加上大量的新香料下去熬煮成咖喱酱。它的口味是非常的清爽，但是香气却很浓郁，到底是什么样的滋味？今天吃吃看就知道咯。明明要介绍咖喱，怎么映入眼帘的却是一台精米机？原来店家讲究到连白饭都要现碾现煮。来自雾峰的香米，采无农药自然法栽植，刻意留下高营养的胚芽，搭配咖喱酱汁，香 Q 米饭口感介于糙米与白米之间，咖喱风味也是市面少见的大阪系印度香料咖喱。它特色就是它看到你刚看到非常的缤纷，然后结合了日式的一个甘醇的优点，跟印度的香料的奔放，然后加上很多的我们看到一些植物啦。沙拉啦，一些配料，然后变成很缤纷的一盘这样子。原来印度咖喱是不加高汤的，但对台湾人来说口味太辣，因此结合日式做法，将洋葱炒到焦糖化后提升甜度，再用高汤增加鲜度，湿润的咖喱酱汁，这盘隐藏版岛屿海鲜香料咖喱不但不会抢走海味，所以油醋生菜摆盘后更是既美又营养均衡。它会比较多有佐料的搭配，像是这个上面就会摆沙拉，然后还有茄子啊、香菜，因为平常不会在咖喱里面出现配料，这边都有。而红酒炖牛夹咖喱则是限量版，一只牛只有两片牛夹肉，要先用红酒跟香料浸泡两天，再炖煮6个小时，还要放入冰箱让肉质熟成，端上桌之前需要5个工作天。至于不吃肉的素食主义者，在这里也能享受舌尖美味。因为我长期是在美国，然后都是吃这个 Beyond Meat， 所以很开心这里有 Beyond Meat， 就是素食的肉。我们开始卖的时候，太多人问素食的咖喱，所以就是因为素食咖喱是对我们也有点不好做，所以我们这研发了将近快半年的时间，那刚好就结合了 Beyond Meat， 然后把它做成肉燥，然后结合南瓜啦、椰奶啊，所以我们现在素食的咖喱。素食者来吃就觉得蛮好的。老板 Edward 说，带有冲绳文青风的店面，本来以为只能吸引年轻人，没想到家庭客、高龄长辈意外的很捧场，也让这异国美食大阪系印度香料咖喱成功征服台人味蕾。品尝完咖喱饭之后，千万不要急着走哦，如果你肚子还有空间，请务必一定要点上一份日本生乳焦糖布丁。这个布丁都是店家每天新鲜现做，而且用的食材非常好，用的是机能鸡蛋，还有来自北海道的生乳下去做。而且呢，你可以看看这个布丁啊，非常的 Q 弹滑嫩，吃到嘴巴里面奶香也非常的浓郁，那上面呢因为还有一层焦糖汁，所以还有点苦甜的香气，两个加起来这味道实在是太搭配了，千万一定要记得吃完之后再来一个布丁，才能为今天的美食之旅画下完美句点哦。